有事儿我得跟你说一下啊，我就没打算找男朋友。我也没人打算找男朋友。我是想说，这事挺好的，咱俩没人会受伤。 布拉格没你想的那么安全，别随便带人回家。你孩子都喜欢他。哎，你们家什么情况啊？你们家不好意思，暴发户。女人太多，走不开啊。多大了？马上30了，处女座。未婚夫跟别人跑了，别吃惊了，你全家都出去了。肉肉，乖乖。 布拉格比我想象的危险多了。今天是醉着还是醒了？I promise you. If I am still alive, I will wait for you. You. 你相信爱情吗？信吧，你呢？没有在一起的，就是不对的。对的人，你是不会属于他的。